大家好，你知道吗？国内用户使用国外 ESM， 如 ReadyToGo， 可以免翻墙访问 Google、YouTube 等国外网站。国外 ESM 也方便旅行人士到中国与好友保持联系，让你无需翻墙就能使用 Facebook。安装超级简单，只需扫描二维码，马上激活国际网络，支持全球150家国家，出国旅行或远程办公都很方便，价格比传统漫游便宜很多，轻松省钱。而且使用折扣码 RTGF9413C 还能享受5%折扣。告别漫游费，随时随地访问国外网站，这就是 ReadyToGo ESM 的魅力。喜欢这个小技巧，记得点赞、关注并分享给朋友。